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杰杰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想向大家推荐一家小笼包专卖店，位于涩谷车站的旁边的一幢商业大楼里。这家小笼包店在这幢大楼的12层，叫鼎泰丰。店内小笼包的种类很多，有很多口味，还有很多中华料理。店内环境也很优雅。泰丰在世界各地有很多分店。然后在这幢大楼的14楼，还有一个茶社，也是很好的。如果想稍微休息的话，可以进去坐坐。在店内待留的时间限定90分钟。如果想看涩谷夜景的话，稍微晚一点去比较好。它里边不仅茶很吸引人，还有很多限定品，比如说这个卡奇库里，看了都想吃。每种茶它都有怎样泡茶的方法。好，在这幢大楼里还有一个新景点 Shibuya Sky， 我有这个专门的视频，大家可以去看看，谢谢。